就塞奇亚呢，今晚没来对。现在东山水街市场。哦哦。嗯。来，没来讲啥？没来讲一心鹅肉。一心鹅肉。嗯。啊，到底这个新物市场的对面哦。对啊。哦。哎，想到好吃。那个好吃，那个吧。好吧，切咖面啊，切咖面，我袂切啦。哎，啊，唔着介迄个啥物啥物了，咪比登推荐的啊，啥物咧切咖面，啥物鹅吧，拢共款，拢差不多啊，吼吼吼。1946，对啊。哦，啊，这间好食吗？嗯，不错啊。哦，啊，你怎个来？嗯，咱本来要来这间，对啊，这间因为要滚三工，零工再来煎。哦，好，对啊，对啊。行啊，内底入面吗？对啊，所以叫向日葵。哦。哪间？啊，这间36。这款传统的一个。哎。美食啊。传统的哦。嗯。是客家的吧？这边各地拢是。哦。类似。哦，类似的哦。有几款甜点。哦。非常美食类的东西。像这个吗？还是？哦。1942。嗯。哦，你本时在开始啊嘞啊！有啊有啊有啊！一心鹅肉，嗯，哦，奥表上一个奇米粉哦，有啊，哦，哎，奇米有好食无？奇米粉，哇，加做水米线哦，对啊，哎呀，面线我滚的，对啊，炒菜几多对，对啊，我这心里好点，应该够新鲜，哎呀，够新鲜啊，哎呀，啊切的做水啊嘞啊，我白切，行。看啊，这间。这间我们还蛮常吃，它本来在老松国小旁边。本来在老松国小旁边。广州街就是剥皮寮对面。哦。然后它后来就搬到这边来。哦。对。肠。啊？卤大肠。卤大肠一点还掉。鹅肝，鹅。鹅肝哦。鹅肝要吃吗？啊、我不敢吃，你不敢吃哦、喔。你们敢吃？没关系啊，不敢吃我都敢吃。然后那个就是，哎、欸，就鹅肉嘛，切一盘鹅肉。这个，哎，鹅肉一定来啦。对，切一盘鹅肉。来鹅肉店，然后不吃鹅肉。啊，然后看就是他其他的那些黑白切都很好吃，然后看喜欢吃什么。一般的切阿米。拢会配真侪切拉面，另外这间嘛，阁有真侪卤料真好食的锅沙米。其实真侪人因为食过这间的切拉面加切拉面了后，也着调的啊。点啥？点啥啦？我给你点的，点的切拉面啊。对啊，那两个蛋，啊，一个茄子，一个青菜，一个鹅肉。嫩丝、鹅肝、卤大肠。啊，你结果连那个日本票10万也无啊？台币10万都吃无。哈哈哈！哈哈！我要小姐吃个欢喜个，你讲嘛？无，现在人吃个欢喜个。这间安怎？这个是叫陶威姓邓。啊，陶威。董哦，姓董哦，啊，恁是现，恁是在地嘛吼？哦，啊，拢来地来一家食食好料的就对个啦。阮今日是来叫阿舅，啊，阮有三姐姐哦，差不多归多点。啊，恁家叫啥阿舅？还会叫两个人来，以前他意思是说七八个人的话，叫一整盘。哦，安尼哦，哦，你妈嘛是啥物事？零点几点？我10点半就开始啊。哎呀，你妈3点4点我要去。哦，是哦，哦，好家伙，哦，这个老店，哦，这个老店嘛，哦，本来是迄个广州街啦。哦，是啊，你个看人，哎，你回地球无啦？咱大行都做好食，哎呀，还佫有大啊，还佫有迄个纳斯，迄个啥茄子啊，非常难的。啊，这我们的。对哎呦，干啦！现在是规盘拢安尼啊，对啊，对啊。这是你家己做的酱料。对。切阿米。有啊。切阿米，不是切仔面哦，不是切阿米哦，切阿米哦，切米切啊，嗯。哦。啊，店员了，都几袋吧？3袋。
三四地吧，三四地，啊，佮因台特别的迄个酱汁，对，大肠是用卤肉，你这个是用切成面。原汁原味的古早味的那个红酱。哦，古早味的红酱。对对对对，它牛肉板条它一定是放，我们放卤肉酱。我、哦、放卤肉酱。哦，啊，我这个放什么酱？你那个是汤的。汤。上好的汤。啊，你高汤是用啥汤的？高汤就是我们的鹅肉汤跟鸭肉。哦，鹅肉鸭肉的。不炒了。不是不是，我们的鹅是自己弄的。所以是下去滚烫的熬汤，不是说外面煮加什么。原来是讲是不是骨头啦，鹅骨啊，所以在烤。鹅骨、鹅心，你买白骨，你买白骨，我买骨头，那就是鹅肉的高汤。鹅肉的高汤，煮鹅肉的高汤就对了。鹅肉跟鸭肉的高汤。哦，了解。要用骨头，用白。用肉啦，用肉来去，用肉来去。你们去煮的骨头，没有丢下去。是。啊。我们这个就是，一个是肉切开了后，新的骨头搁落去控啦。你这酱哦，这是特别的，这也是肉手。啊。哦，这鹅肝，无啦，这酱嘛，都是用。嘿，鹅肉高汤，高汤卤煮。来，鹅腿一下，鹅腿啦，鹅腿啦，你要看，安尼是货真。你这骨头，可能咱讲是骨头。货真价实的鹅腿啦。对啊，无甲你换过哟。对啊。啊，这你也看哦，这这是五个迄个鸭血。鹅血，对吧？啊，来沾这个花生，对，哦，来吃看嘛，安怎？嗯，无同嘞，无同，哦，跟咱食地位也无同。啊对哦，嗯，我第个，我阁冇吃过鹅血，鹅血膏了，我阁冇吃过。嗯，系啊，哇，哦，这汤头足好食啦，真正足好食，比其他遐青阿面的汤头阁较赞，哦。你好吃无啊？多好吃！多好吃！哦，哎呀，无伊个汤头啊，无伊个酱嘛是伊个汤头啊。啊酱啊酱就啊酱酱无同啦，甲汤头是无同个啦。所以你人家你嘛爱食大个汤嘛。哦，哎呦，鹅肉好不好吃？就好吃啊！我无爱食鹅肉跟鸭肉，我拢感觉好吃。啊？哦，是哦。嗯。多少人拢参加咧饮酒的款啊，无那吃水酒。但是呢，实在是想好食，我阁叫一碗米粉。你讲啥？那我讲啥？那加汤面子。加汤面子哦。嗯。食食粽子安怎？好食，好食。大家点点来食。啊，这个你是什么时阵知影的？安尼，看你个人。我顶摆来无开，今天换第一摆食。哦，是啊，哇，你好表就跟你讲，这个做好吃啊，对吧？哇，赞，好，谢谢哦。好，赞。